大家周末好，欢迎来到牛哥见牛哥的频道。上周牛哥有点事，那个公开视频、会员视频都暂停了一些。牛哥也是开玩笑，在免费电报群，说不做视频轻松一大截。确实牛哥这个做视频还是要花不少时间精力。那目前这个浏览量、点赞量，也不是太多，所以大家对牛哥的支持还是非常重要的，就能够支持牛哥继续把视频做下去吧。那特别是最近这个也有一些粉丝加入牛哥的这个会员频道，也有一些加入牛哥的海南群。最近牛哥精力还是确实有限，加上这个公开视频的目前情况点赞量不是太多，所以牛哥也今后也不能保证每期都出节目吧，还是今天牛哥还是继续给大家来分析吧，因为大盘这周也能看到明显出现了大跌，很多人也很担心，一些粉丝也问牛哥怎么看？那牛哥上很早的时候就说了，就是这个目前看大盘涨幅过多啊，还是看调整，也很早就说了，在 QQQ 都不少的清仓了，当然我们看最近也是财报季嘛，财报季也是个股表现不一，特别是最近有些粉丝也很困惑，财报季有些个股财报非常不错，而且是盈利和这个营收都是双 beat， 就 EPS 和 revenue 对吧？这两项指标却不涨事实上牛哥也很早就在巴菲特选股思路选股也主要就是看这些指标了，筛了不少个股，有些在低位进场也还是涨得不错，那有些这次财报也确实也是与之前预期的也涨得不错的，那并没有涨，那反而有一些还大跌，那牛哥说这个还是一个机会，正好。那个也是今天的会员视频，也是给会员讲了一下，在评论里看，有30个个股，都是基本面不错的，像我们等会也可以看一下，最近有不少最近那个都已经新高或者52周新高，那刚刚出财报也是不错，但是却出现了一些跌幅，好，那我们就简单先看一下市场宽度。市场宽度能看到，当时也说这个附近就是高位，我们要适当的减仓。当然有些是做长线投资的话，你可以就是留一部分，特别低位进场了也可以留一部分，但是这个做波段呢，还是尽量的清仓或者减仓。等会牛哥也介绍一下最近有一些就是一些操作。好，那当然我们也是看一下目前到400，那我们如果说准备就是大举建仓的机会，牛哥觉得还是不慌，所以牛哥最近这一周这个像指数也没有慌着抄底 ，QQ 也没慌着买回来，还是耐心等啊，希望那个市场宽度如果能到这个100、200的话，那就是我们就是大举再来进场的机会，我们看。Procreation 也说了，这个最近是吧，0.4、0.5这都是比较低的位置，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小心，这有可能是市场的一个顶部。当然周五的话是稍微有一个这个涨幅，那目前来看下周可能有一点回调，我们看贪婪指数也说，在这个区间都是我们不适合进这个不适合去追高或者是那个进场了也。反而我们是减仓的，那现在 greedy 也还是涨 greedy， 我们希望它能够再往这边走一走的时候，也就是我们可以大举进场的机会。而且我们看这个标普的这个指数牛哥的视频也是尽量给大家从各个方面的多看一些指标，这样的话对我们把握市场的这个顶底相对来说可能更容易把握。没有人能够查到绝对的顶或者绝对的底，但是各个指标综合起来看当时也说这个附近。到了90我们就要特别小心能看到，而且这个地方也出现了一个顶部信号，目前一直在跌那如果说能够回到40、50，这也是相对的一个可以进场适当进场。那如果当然，就是市场可以开始建仓。如果说能够回到20、30，这就是觉得是相对来说肯定是一个底部了。而且我们看最新的留言统计的话，看牛的明显的是有多了，看熊的非常少。当然，我们这个指标只是一个相对的我们说正确的在牛市里面，平均值应该看还是看牛的应该比看熊的要多一点，但多的太多了就不太好了。从基金仓位来看的话，也是明显的，上次就说过在100我们要小心，那这一周是明显的减了基金经理
仓位到100的话，也基本上就是一个顶部了。那我们就当然我们就具体看这个指数的情况，我们看 ISP 也是很清楚，ISP 当时已经冲过了这个去年2月份的高点了，但是也到了高12，我们说高9还能再涨一涨，到高13基本上都是一个见顶的信号。那能看到高12之后就这一波回调还是很快的，连续就下杀。当然我们下一个点位可能就会看到150啊，如果说能够到150这个附近把缺口补一补，也可能这个地方可能有一个反弹。从均线来看的话，目前是30均还能支撑一下，30均能够撑不住呢，可能就下来。当然目前来看跌到148的可能性也不是不能排除啊。我们说60均的话，这个地方它有可能还会往上走，可能当然能到148，这也是很关键的一个点位。如果到148，这是比较好的一个盈亏比比较好的一个点位进场的。我们看 VIX， 当时也说 VIX 在底部，我们就小心它一直在底部横盘。当然我们也说 VIX 只是一个反弹，它还是一个空头趋势。VIX 能看一下，当时也说了这个，不但你有底背离，我们就小心它反弹。当然我们看这是很早就画了一个线，这个线它也没冲上去，我们看这个线就能看到，它线正好是这个是120均的一个压力，你看它是向下压，所以 VIX 它是到这个地方也还是有压力，没有冲上去。当然 VIX 如果说能够站上120均17，上方的话，那就有可能还能再往上冲。但上方250均还有压力的，20还有压力，所以目前来看，有可能下周也可能在这个地方再横盘一下时间。当然如果冲上去，我们就特别小心。好，我们就具体看指数的情况。我们看罗素最近事实上走了，相对来说罗素走的不是太差。为什么？因为我们看它有调整，但是也还基本上没有跌破上周这个低点啊。明显看到这一周是一个这个是高开低走，然后后面又反弹上去，然后这一周又回踩了一下。那目前还是一个观点，193不跌破啊，还是看成一个横盘，还不是太差。特别我们看周线就看到。周线本周是收了一个阴线，有点不太好，但是它也没有，还没有跌破，没有跌破。我们看上周，就是上周这个低点，还没有回来，对吧？所以我们就守住这个低点，191，不跌破，那有可能还能再往上，在这里横盘，以盘带跌。但是我们看那个我们先看 QQ 吧 ，QQ 就比较差。那我们看周线，它就明显的一个大阴线，已经把前2周的整个的前2周涨幅都已经跌破了。然后这个是7月份的第1周的那个大阳线呢，基本上跌了一半。所以从趋势线来看，当然这个地方也是正好打了趋势线，这个很关键。而且我们看点位也是非常巧，大家还记得之前那个说过372的点位啊，第一次到372留个就是在372减了一个3位的。然后后面是到380啊，380有清仓了。那目前来看，现在回到372，那这个372能不能支撑住就很重要。能支撑住，那有可能就调整结束；不能支撑住，可能还要往下走。从黄金分割点位也看到37385.5的点位，下个点位就355了。当然目前来看会不会一下再跌到355，那还是要很大的一个跌幅了。355我们看那就差不多要到就是在这个附近，就是在6月份的6月初的这个低点附近目前来看，我们先看下一周，牛哥觉得还是很有可能去把缺口填补一下。我们看缺口填补370的这个缺口很有可能去填补。如果说填补之后再往下走一走，那有可能会到363这个附近。如果按趋势线，目前到362附近可以考虑再进一步开始先建一个仓位。所以牛哥最近这一段时间都没有慌着去把这个清仓的买回来啊，再耐心等一等。如果到360多附近可以考虑啊。当然再往下，如果说深度调整，那有可能会到350。刚才也讲了。目前来看，我们先看60均吧。我们看强势的时候一般不跌破60均，30均现在有一点点跌破，那后面如果到60均，就是360，可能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点位。然后再往下，当然就是会把缺口填补，那就到336的这些点位了。
再看我们再看道指的话，从日线来看，也不太好。看到刚才说卢素还没有跌破前面低点，那道指是明显的，就把这个前面几周这个底部都跌破了。当然我们再看下面的支撑，就看目前来看，就是看这一天一个大阳线的顶部，就是3500、3400多也能看。当然在后面再比较强的一个支撑，可能就是在3440。我们看均线也很看，它是刚刚是20均的一个支撑还没跌破，再往下就30均就34600就是正好高13的位置，然后也是这个地方，所以后面如果要进场，可能就等到34600附近。当然再不好的话呢，就有可能回踩60均了，60均正好，如果后面再走一走，就差不多缺口34000附近，那就还要跌1000个点。你就耐心等一等。如果看周线的话，它现在周线市场也看得到，周线现在还是本周是有一个阴包阳，那后面如果再回踩34700，正好也是黄金分割点位，34700 78.6点位，如果说再回踩一下，正好也是前面的这个相当于前面的一个压力变支撑的附近，如果再回踩在这个附近进场，可能盈亏比较好。好，最后再来看标普，标普就是处于道指和纳指之间，那能看到周线也是不太好，本周一个大阴线，大阴线已经把前面2周的涨幅全部抹去，那目前下面一个支撑也能看到4440，很容易看到对吧？就是当时出那个高7高8的这个附近，就是4440、4450附近，我们看均线的话也差不多，就是在周线的这个是周线的10均，我们说10周的均线，这下面是20均，10周的均线如果能守得住，正好是4430、4429附近，这个地方很关键的一个支撑，再往下稍微走一走，我们就也可以看成这个4400的点位，就是在高9的底部，正好高8的底部都是在4400，这是很关键的一个支撑，那就还要差不多有80个点，70、80个点，可能还要跌1个点左右。而且我们看，4400正好是缺口，就是你会觉得这个缺口还是很有可能就再去填补一下的，就是下一周把缺口填补一下，市场更好的，就没有后顾之忧，填补缺口，然后甚至不排除再往下砸一砸，能够砸到4400附近，那也差不多，我们看这个趋势线，目前来看总的趋势线还是一个多的趋势，还不是没有太大问题啊，我们看。均线还是多头排列的，就是感觉均线有一点往下走，那后面60均是在4360，那后面再往上走一走，差不多就是4400这个边，可能是比较好的一个进场的点位吧，当然我们也不排除它后面，如果好的情况它缺口不填补，直接下来，这就是在这个附近直接止跌上去也有可能。我们看，因为看这个短线来看也有一点超买了。我们看1小时，也可以看一下1小时线。1小时它现在已经有背离，有一点背离了出现双底背，也不排除下周线反弹，而且能看到很明显这个地方RSI 也出现了底背离的情况。当然这只是短线短线一个反弹，也不排除反弹之后再继续下跌，所以我们如果说做周横线，还是耐心再等一等嘛。好，那我们就具体的个股我们就讲一个。亚马逊因为那个周四盘后出财报非常不错，大涨了10几个点，那个也是跟会员及时说，我们就及时清仓，就是在141，就是在盘前，就差不多141也涨了差不多10个点的时候，当然它后面盘中是就是冲高了一下，但后面还是下来了，也出现了顶背离的情况，而且缺口的，你会觉得还是很有可能后面去填补了，所以为什么就说清仓？前面到因为整个来看，亚麻是目前这个7大权重股里面最弱的，因为它现在去年8月份的高点还没有破，这为什么？因为前期也是也有会员说，亚麻财报会不会暴雷？你会觉得这个暴雷的可能性不是太大的，因为它比较弱嘛，再跌可能就太差了，很有可能这个从财报的角度来看，还是有可能它会补涨一下的，所以果然，财报之后补涨了一下，但是也到了压力位，及时清仓吧，那后面我们看一下
它后面如果说能够回踩这个缺口，能够回补一半，差不多就是136、137，如果能回补一下不破，那这个地方再进场，把这个仓位买回来也可以，或者比较弱133、134，甚至当然如果说能够把这个整个涨幅全部没了，能够到126这个附近，肯定是很好的一个点位。从均线那也是60均60均的一个支撑所以到126是最好的一个点位。当然，目前来说有一点超买，冲上去，后面回踩一半的缺口也是很好的一个点位。因为这亚麻这次财报不错的话，那应该还是应该后面还是逢低买入吧，能够逢低就买。那其他几个个股基本上就是权重股基本上就是跟 QQ 的走势差不太多。那特别是苹果是吧？大跌，所以导致 QQ 也出现了一个大跌，所以就后面就根据 QQ 的情况再来看。好，那我们重点来看一下，讲一下这个最近财报好并没有涨的个股，像 ABNB， 这也是牛哥当时根据巴菲特思路选的也是说这个低位进场一直拿着。也最近也创了52周的新高，当然牛哥是觉得这个财报可能应该不错，所以就期望就加上底部进场了嘛，也没有卖，没卖，然后想着财报能够这个特别是在财报前它已经跌了一下，就想着财报之后能不能再涨一涨啊？如果财报前再继续涨的话呢，有可能会有一点减仓动作，但是很遗憾啊。财报之后并没有涨回来，它财报事实上这就不仔细看了，能看到它是都 beat 了，而且指引也不错，但是因为大盘不好就没办法，当然总的来看还是因为前期涨幅过大，所以现在看一下均线也看一下，它现在回踩30均那我们还是做好防守，后面也说过，在刚刚讲了135这个附近很重要的一个点位，如果能再稍微回踩135不破，也是很好的点位。当然防守的话，你就可以138作为一个防守位也可以，或者你再稍微怕被洗掉136，那当然这样的话就稍微不太好，当然总的来说你还是赚钱这就是根据自己的那个买入的点位和仓位决定你这个是减仓还是继续拿。好，我们看一下，Now 也是最近涨得不错，这也是最近。而且最近也是上了52的新高，跟那个ABNB 一样，但是它也能看到，它也是有一波调整，出了高位之后，这个地方明显出现了一个超买，而且是背离，能看到这个地方已经出现了背离，这当然牛哥是手上没这个个股了，能看到财报之后它也是不错的，都是 beat，它财报之后有一个高开，但是因为大盘不好，而且最近也下来，那像这样一个股，后面如果说有机会再跌一跌，都是很好的一些买入的一些点位这都是巴菲特选股思路选的一些个股包括 CDNS， 这是芯片里面很强的一个个股，因为它是给那个 NVDA 做芯片设计的，所以NVDA 大涨，它也跟着大涨，最近也创了历史最高，而且它财报也是不错，能看财报之后还冲高了一下。但是大盘不好也下来，那现在也到了这些点位，能看到也是回调了一下，而且均线也看一下，它回踩60均呢，我们看，最近都是沿着强势股，它沿着60均走，所以这个附近如果说胆子大了，对吧？或者比较激进的，可以这个地方稍微进一些仓位。当然牛哥是属于比较谨慎，再耐心等一等，如果再往下走一走，那就更好，甚至如果说能够回踩前面的高点，这都是很好的一些点位。因为这些个股都是巴菲特思路选出来，应该基本面都不错的，包括 VRTX 这是属于制药行业，能看到它也是最近上了历史最高，财报能看到这个是8月1号财报也不错，也是它是见顶之后有一个回落，财报前有一个回落，但财报之后也不错，但是财报好也没办法，大盘不好它也跟着下来了，那也是一样，我们看后面如果说能够回踩强势股回踩60均都是很好的一些点位，当然它是60均稍微跌破一点点，那后面回踩趋势线甚至到这个120均，这都是很好的一些点位，当然还有很多个股，一共有30个个股，那有很多如果大家感兴趣，可以就是加入牛哥的这个会员视频我们说更重要的是一个思路，怎么样哪些用什么手段来筛选，这是非常重要的，这就是这样的话，你可以自己能够选一些个股，
好，那我们看一下，还有一些个股虽然不是巴菲特选入，但是也是不错的一些基本面不错的，像 CAT，也是上次财报不好的，财报大跌之后，牛哥就是当时，及时买入啊，财报不好的时候，就是在这个地方买入，207买入的，后面一直不错，当时也说了这个附近有压力回踩，包括这里，到前高的附近也有压力，也回踩了很少的一部分，然后财报，果然不错，大涨，这个地方，最高是到288，但这个个股牛哥是当时根据黄金分割的点位。就说很有可能去冲一下290，所以挂了290，就是在财报第2天，它是最高冲了293了，当然有个是先设定了一个仓位，就290及时卖出大部分的仓位，那能看到最近2天也是跌的比较多，已经，当然后面如果说在缺口这个会不会填补也不太好说，如果这个大量来看缺口不一定会填补，那也不排除它比如说到270附近，就止跌就上去也有可能。当然，如果把这个缺口完全填补了，那牛哥这个地方，263肯定是比较好的一个点位，也不排除不能说263就一定会止跌，但如果263牛哥会把这个卖的仓位把它买回来啊，那后面再看，包括 ADI 也是啊，这也是基本面不错的，上次第一次是在财报也是不错，还涨了一下，然后。这个地方，做了一个双底啊，所以牛哥后面就非常小心，说这个地方有压力，这一天我们看还没到200，这一天是199，牛哥当时没卖，后面就有一个跌幅了，那后面这一次再冲到200，牛哥就是在200，这个也是卖了大部分仓位吧，还留了一点仓位，卖了大部分仓位，能看到那最近芯片也是一个调整，也一下也还是跌的比较多，所以从当时也是在这一天。也讲过166买入到200，这个清仓的话，就大部分减仓有20个点的一个利润。当然 CAT 刚才忘了讲 ，CAT 是207到290，有40%的一个锁利，所以还是非常不错的。好，那我们看一下 OLI， 这也是前期讲过，说这个地方也是回补缺口进场，然后在上次。在70附近，也是看有压力就先减那些仓位，它后面有一个，后面还跌到68了，但是后面又冲高了，冲高到73，我们看一下画一个趋势线，也是牛哥当时也是说出了高13，然后也是出现了这个超买这些指标，所以就设了一个73的一个止盈，所以正好就73，它冲高之后73就全部卖出。当然，这个个股还是比较强势的。牛哥后来刚刚也分析，它这个地方冲高之后啊，这个地方也不排除做一个牛旗啊，慢慢的，牛旗之后，然后你看周五大盘跌，它反而还涨了，又差不多接近73的点位了。当然牛哥也卖掉了，就不慌的再买回来啊。那如果后面卖飞了也，这个地方风险盈亏比不是太好，所以当然不排除这个地方如果做牛旗呢，还是有可能去冲一下，因为它上方。长期看，它上面应该还是有，还是会去76啊，这都能看到，这个明显的是一个牛旗啊，旗杆旗面，然后甚至不排除再往上走，但现在大盘总的形势不好，所以就牛哥也不敢慌着再买回来。包括 DAR， 这也是前期上次财报不好大跌，牛哥也是在这个地方进场，也没买的最低点，然后一直很买，然后最近还是也不错，也涨了，涨了，当然这个个股利润就不像刚才40%、20%，大概10%几的一个利润嘛。能看到这一天也是出现了超买之后，然后出了个高13，特别是冲到71.6块，最高到了，牛哥就是在71和70，就止盈也是就全部止盈掉了。那目前来看它就走的比较弱，现在已经到68了，但后面不排除到67这个地方止跌也有可能。但卖掉之后，我们就不慌着再买回来，看到后面如果除非它到非常超卖的时候，我们再重新进场，这也是给大家讲个例子，就是怎么样，看一些指标高13呀，结合这个顶背离还有顶背离的指标啊，有时候顶背离也是很明显的，这个地方出现顶背离为什么卖？包括前面我们看一下，ADI 是明显的出现了顶背离啊，特别是出现2个顶背离的时候。大家还记得之前说出现2个底背离，你就可以适当的买，也不能说100%中，但是相对几率比较大。出现双顶背的话，这个
卖及时，这个手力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当然有指标，需要指标也及时跟牛哥联系。好，那我们再看，我们也知道最近软件类也是出现了比较大的一个回调，纳指很大的一部分也是芯片和软件啊，云股。那上次牛哥还说了，这个个股就是它股息还不错的，那最近还比较强势，没怎么跌，大盘调整比较多，它基本上没怎么跌，当然我们要还是要设好防守吧，当然我们看是8月10号它会派息，所以牛哥还是先拿一拿，看也是说了11块钱不跌破，还是可以继续拿。包括 PRGS 这个上次也是说它是财报不错，冲高，它最高历史最高61块7毛9，就是跌下来之后进场的，然后这个地方事实上也有一些盘整了，就你要拿不住，很可能这个地方就被洗掉了能看到是在本周，周一就出现大涨，周一当然大盘都在涨周一有一个反弹，那后面几天它也没怎么跌。当然周五是有一个高开低走，那也是一样，有个也是随时做好准备。一般来说到前高附近，第一次很有可能做一个双头不太容易一下冲上去。当然具体情况看，我们先也没慌着卖，就是设好这个防守，低位进场了是吧？利润还是非常不错的，在这里，所以可以多拿一拿看一看。好，最后讲一个板块，大家可能也知道，最近非常差。就是 TNA 太阳能曾经是，前2年是领涨了，涨得非常多，是吧？能看它的 ETF 也是在01年当时曾经到了100，那最近也差不多打了跌了40%，跌掉了，已经到了62。我们看这是它的 ETF， 我们看从黄金分割点位来看，也正好也到了从低点这个地方做双底，高点1年。也差不多调整到了14.5，这是非常弱。我们说再调整一个等级就已经会到，就差不多就会到前低了，所以当然这个地方你会觉得还是很有可能去一个反弹的一个行情的，就因为确实也超卖很多了，这个地方也出现了超信号。我们看上次出现这个信号的时候，在这里后面还反弹的不错的，这个最近也是反弹的比较多，最近跌的也比较多。出了低9，我们看指标也是，当然它这个地方没有出现底背，因为它这个又上了新低，如果这个地方不上新低，那就会出现底背的，目前来看，但是这个地方也明显的，出现了，比较明显的一个超卖的一个信号，而且缺口能看到，连续好几个缺口，这个也是慢慢的，衰竭性的缺口，后面还是很有可能去反弹。那我们就看一个个股，EMPH，这也是巴菲特选股思路选出来的，能看到它当时是吧，进场有一个反弹还是不错。当然我们看财报，它的指引不太好，财报事实上还不错的，但指引不好，这一天是跌了7个点，结果也没有慌着进场，能看到这是缺了一个缺口，当时也是想着看一下支撑，我们看一下，也是前期的一个支撑位，大概就是在142，所以当时没到，那个就没慌。然后我们看这一周，因为另外一个太阳能板块的个股也是表现不好，所以它也继续大跌。你看，特别是在周3的时候，周3又跌了，能看又跌了6个多点，所以牛哥这个时候就觉得差不多，最低是到140附近所以牛哥就在140，说我们这个时候可以开始买入了，也出了一个低11、低13，那后面不排除再跌一跌，可能会出一个低13，而且我们看那个信号很明显，对吧？这个地方也是明显的一个超卖信号，而且我们看周线，看一下周线，这也是牛哥在会员视频给会员讲的非常详细的，在这里也给大家讲一讲了，能看到周线从黄金分割点位，我们也是从低点到高点拉一下。它也是到了14.5，跟刚才 TNA 有点像，而且它是出现了连续2个底背了，甚至我们看一下月线，我们看月线从2000年疫情的时候，它最低这是3月份，2000年3月份最低是21块4毛9然后到高点，这整个的涨幅已经跌到38.2的点位，我们也知道38.2的点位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点位，而且出现了低9，月线出现低9，所以这个地方还是值得参与吧，而且后面的营收盈利应该还是有一个不错的一个反弹，所以这个地方可以140还是可以适当参与。当然我们有说后面如果再跌的话，那就也说了，那再往下跌
就是看周线，也说过啊，再往一跌可能会跌到114附近了，这个时候我们再来加仓，分点位。好，那本期节目就分析这么多个股，再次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支持牛哥频道，多多留言点赞，谢谢大家，祝大家下周交易顺利。